咱做伙参加来研讨。阮的第一个，阮的上课，阮感谢你。过去一礼拜，你甲阮参加伫个，阮的生活、工作、家庭中间，你来保守阮。也感谢你今早起来组织众兄弟姊妹一摆伫你圣殿来敬拜你。主啊，阮感谢你。一礼拜的头一日，阮就知要来孝顺你。求你赐福，阮众兄弟姊妹，求你的圣神今早起，甲阮三个弟弟，伫你的话语中间来，互阮得到鼓励。阮将下面的时间完全交托给你。阮安尼祈祷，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阿门。今仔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人是一种真充满着各种期待的动物。你咱自细汉起，了袂晓讲话，就会晓通来问父母，期待有糖仔有饼。手呢若摕糖仔，佫会晓举头看饼，期待父母佫互伊。看到喜意的物件，就望父母会当来替伊准备，替伊来买。我8岁的时，真细汉，阮老爸就过身。我对阮老爸印象足少，但是有一件事，我一直袂放袂记，一直到即马佫记甲诚清楚。就是阮细汉迄时。真流行迄个布袋戏，主角就是苏阳文，吼，还佫有崂山人气等等。迄时我真想要爱有一个布袋戏翁仔。有一暝，当大家要困的时，阮兜有足侪囡仔，阮拢甲阮阿公做伙困吼，阮老爸老母伊家己困一顶红棉床。红棉床有番网搭，要困的时，我真勇敢，就到我爸母的这个红棉床的面头前吼，隔这个网搭，我的老爸来求，甲我老爸讲，爸爸，你甲我买一身布袋戏翁好无？我真想要爱有布袋戏翁仔，隔壁人谁。人已经买一身啊，我嘛真想要有一身来甲伊佚佗。阮老爸无讲啥，干那爱我较早去困咧。结果无想到过几工，我的期待实现。我老爸对外面上班倒转来甲我买2身，其中一身就是苏阳文，所以本来毋敢想象的。就因为这个愿望来得到，你看遐细汉，无人甲我教，就学袂晓通期待。所以咱讲人天生就是一种的愿望的动物。即卖小朋友有真侪好佚佗的玩具，而且耍无偌久就会sen吼，想要佫有佫较新的吼，耍电动会当换佫较新版。咱即马有真侪即款智慧的手机啊，吼，也是平板的电脑，无偌久就换新，不管是伫咧期待会当换一支新的吼。咱做学生的认真拍拼读册，就是愿望将来会当考到一个理想的学校，因为想要借着即个好的学历，替家己争取更较好的工作条件。尤其现此时经济较无好，所以即个竞争非常的激烈。也无头路的人，伊希望找到一个头路来工作。有伫上班的人，就想要有更较悬的即个升迁，看会当升较悬，做更较高尚的工课，上好是较轻松的。
前咱这少年人流行一句话讲：钱多事少，离家近。就是讲找头路吼，爱薪水较济，啊代志莫遐济，离厝呢爱较近的。啊，若结婚无偌久，所盼望的就是生一个宝贝囡仔。年纪大的就开始盼望早一点啊，会当来抱孙，做阿公阿嬷。希望后生查某囝较早结婚的吼，因为有真侪人拢无爱结婚，啊，所以就有这少年人有淡薄压力。但是即摆的少年人，因拢盼望一个罗曼蒂克的爱情，也想要爱一个理想的爱人。查某囡仔真盼望会当碰到一个真命天子来结。咱身体有病痛的人，总是盼望家己身体紧紧好起来。生活辛苦、侪艰难的人，盼望看会当来改变命运无？咱老大人年纪大，盼望身体会当健康、平平安安，是大是细，拢真平顺，家己会当当退休。所以，顶人若是有，总是想要搁较侪、搁较好；若是无，就想要有。所以人总是咧做迷茫，人有梦想，也会幻想，想要有一个远大的理想。人真正是一个天然的愿望者，可是相时。人也是一个失望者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人所盼望的常常带来失望，并毋是讲得袂到所盼望的来失望。你所要爱的你得到，却也失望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出自这是人的愿望，人愿望常常只是欲望。也出伫人欲望的代志，拢是暂时那尔。咱爱迄个目睭看会到的、摸会到的物件，却人生不如意的事，十常八九，常常发生。所以这种的欲望，常常致到失望。甚至人的生命活较久，也不过是暂时的、有限的。因为咱人的身体外在日日拢咧毁坏，也毋过若是对上帝遐尼来愿望，却毋是安尼。咱若是为上帝遐尼来愿望，咱就会提到失望。因为上帝本身就是迄个真正愿望的源头。拄则伫咱所读的这段圣经《哥林多后书》4章16节讲，水管无蕊子，阮的外体虽然败坏，但是阮的内心日日换新。人的身躯，世间一切，荣华富贵、善车好业，拢是相反，不断渐渐在毁坏。人无可能久长拥有世间的功名。荣华富贵，这个拢亲像外体共款，渐渐地毁坏。信靠耶稣的人，咱免亲像世俗世间这个世间人，因为咱毋是仰望伫这个的较毁坏的事，所以咱无蕊志。咱的仰望是在伫国外的耶稣，咱毋是介意遐看会到的。因为若是只是自身伫遐看会到的，你看的人，遐个人，因的心意拢是无咧换新，拢无咧变化，意思到无看到咱的主本身。咱是想要爱，咱的内心咱是仰望会当不断来更新，会当看到永远真正有永恒的事。就是人若毋是相信耶稣，就只会伫仰望遐个欲望那尔。
望遐个物质享受以及遐个看会到，遐个必然毁坏。亲像圣经所讲，好佳哉，咱毋是看伫所未看见的，是在伫未看见的。因为看会到的是暂时，看袂到的才是永远。耶稣在世时，门徒甲学生，还佫有做的人，拢跟对伊，看见伊行神迹奇事，将伊当作是大先知、伟大的老师。门徒佫知伊是上帝的囝，拯救以色列的弥赛亚。而且伫耶稣进入耶路撒冷的时，有侪人伫呼叫讲：何塞那，何塞那！奉主名的来的，就是以色列的王，是应当而乐的。迄时因有偌尔希望，耶稣甲因的愿望实现。但是，才经过无几工，耶稣却将行为伊准备的十字架，最后真正互人抓去审判、去问罪，钉死十字架顶，耶稣死去。这代志当会演变到这个地步，这个门徒表面看实在真好，因为因有的人是放弃家己的工作，离别家己的亲人，对真远的所在来跟对耶稣的。当现在看到耶稣互钉死，一切拢归于空空无去，因的失望是真大的。所以圣经记载讲，这个跟对耶稣的人四散逃走，逐人搁倒转去因的故乡。掠鱼的人搁倒转去讨海。但是耶稣死后第3日搁活，耶稣门徒一时袂认得，因为已经毋是原来迄个耶稣，是搁活的耶稣。伊是人类真真正正的愿望。虽然捌伫肉体来认做耶稣，但是搁活的耶稣将门徒的愿望更新。毋那尔安尼，搁活的愿望搁日日更新因的生活。咱看到使徒行传，迄个勇敢、毋惊死、传福音的彼得。甲福音书所记载，迄个好人耶稣的彼得，有偌大的改变，咱就通知。所以，搁活耶稣，才是真真正正愿望的源头。咱若信靠伊，伊就赐予咱伫末日永远活的愿望。因为耶稣对死而搁活，伊将绝望变做愿望。信伊的人会当经历对失望到希望。对无变做有，互你的人生有一个大的改变，互你知为虾米来活，知影人生的意义是虾米。耶稣应允咱未来会当甲伊同过活，所以咱会当存一个甲耶稣同死、同过活、同伫天堂即款的愿望，互咱的内心。日日来换心，任何人若满足伫现况的安定、物质的享受，用暂时得较享烂的，甲当作永远，这个人拢是无愿望的。有愿望的人会因为耶稣基督来改变、更新伊的内心，更新伊的生活，为着要对好调、掠好调耶稣。所以，伊会不断来反省伊的生活，将眼光看好远远，袂将这个世界，也袂将这个世间人的生活当作目的。所以，一个更新的生活是不断在改变、不断变化，且袂停止伫目睭看会到的物件顶面。咱会当亲像门徒改变对耶稣的看法。来认捌耶稣是搁活的耶稣相款，虽然袂当看见，但是咱伫这个一直愿望的中间，咱会当继续追求，
搁较认捌耶稣，搁较认捌咱的主。但是一个有愿望的人所选择的路，毋是世间人所爱迄款平坦的路，顺利去完成的，也是讲毋免做工课，轻轻松松迄款的路。活伫愿望上帝国的人，伊的生活有时可能淡薄无安稳，有时淡薄辛苦，爱拍拼，有时爱为着别人，有时爱服侍。互人看，敢若淡薄仔戆戆啊。换句话讲，为着愿望过爱耶稣，为着上帝国的事工，情愿劳苦牺牲，努力拼命，为着将来迄个真正愿望要入上帝国，甲耶稣同得到应许。保罗甲咱的劝勉。就亲像哥林多后书4章17节、18节遐所讲的，讲，因为咱目命久轻轻的艰苦，是要甲阮成上顶上永远的大荣光。原来阮毋是看伫所谓看见的，是看伫所未看见的。因为所谓看见的是暂时，所未看见的则是永远。上帝互咱的应允。就是即款永远的荣光。伫耶稣基督的内面，毋是少年人才有愿望，咱年长的也会当有愿望，而且咱年长的会当有搁较专业的愿望。咱的外体虽然渐渐在败坏，但是咱的内心却会当日日来更新，而且会当搁较有力来愿望。咱的教会嘛，毋是讲爱真大间才有愿望，因为咱若是伫遮，咱的愿望将来，咱的愿望会有新的一代更较好的人才，引带更较侪人来信主。因为咱伫遮辛苦努力、牺牲拍拼，迄个目标就亲像咱拄则所讲的愿望款。古早人讲，种树啊是要互后一代食黄。因为爱等足久，相反，虽然即摆无啥物大个愿，但是咱放到一个愿望，咱会当来种树，为着后代来设想来愿望。虽然咱无去到远远的所在服侍，但是将咱的关心、甲咱的祈祷来帮咱遮个远远所在的人。远远所在福音，远远所在的机构，咱就是将咱的愿望存伫远远的所在。虽然咱目睭看袂到，但是这伫上帝国内面，拢是荣光的事。上帝有应允咱，伊将伊家己诚侪愿望互咱，所以就互咱来过一个愿望的生活。那上帝所应允的，是互所有的人。相信上帝国的快乐会带领咱，会当忍受目前的辛苦，咱会当精心听主听人，过一个有意义的人生。咱三甲额头来祈祷。主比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互阮来互你敬重，诚做你的儿女，阮献上感恩。恳求你带领保守阮每一位兄弟，阮的家庭会当来活好你生活，徛起伫这个世间。阮会当来为你的国跑走，愿望最后会当得到你为阮准备永远的活命。主啊，求你赐予阮新的眼光，会晓拣选真正有价值的代志，会晓将愿望放伫你的身上。阮安尼感谢、恳求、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